Hello， 大家好，我是刘俊言。下面是一部小编精心采集两个月的系列节目。在这期间，独自骑自行车的我途经宁夏、陕西、甘肃、青海四个省份，沿途经过了多个县市，且饱览了我国大西北各大县市的风光，感受到了这里的人民生活，以及记录下他们在2020年的发展状况。特别制作了百集系列节目奉献给大家，你的关注和点赞就是我创作的动力。本期节目我来带大家了解一下外地游客来兰州市经常忽略的两个区，他们是位于黄河南岸的七里河区与西固区。虽然这两个区常被忽略，但导致这种情况的原因是不同的。我们从卫星地图上可以了解到，兰州市区是类似葫芦一样的造型。如果说小头一边是城关区的话，大肚子的那一块可以由黄河将其分为安宁区和西固区，那么就没有七里河区什么事了。其实七里河区的范围并不小，但它的东西发展状况不是很均衡。由于七里河区处于主城区、城关区和工业区、西固区的连接地带，所以在规划及建筑风格上，东部更接近于城关区，西边则更类似于西固区。那么西固区外地游客不常来的原因则是，这里几乎没有什么好玩的地方，放眼望去都是些石油、石化、电厂、铝厂等高污染企业，而且这里的城区建设仿佛时间停滞一般，给人一种20年前的兰州市的感觉。新建的小高层和老旧的小区夹杂在一起，各个角落都感觉到发展得很平均。由于没有明显的地标性建筑，如果不是借助搜索引擎的帮助，很难找到商业区在哪里。但是靠近城关区一边的七里河就不太一样了，这里在标志性建筑上不仅有兰州西站、前方环岛天桥的广场，还有我在第一集中介绍的兰州中心大厦。由于安宁区和位于南边的另外三个区有一条黄河相隔，所以位于七里河区的连接南北的七里河黄河大桥以及小西湖黄河大桥成为了兰州市重要的交通枢纽，两桥中间的区域无疑成为了七里河区的商业中心。要说七里河区人气最高的游览地，无疑就是小西湖公园以及位于河岸边的黄河母亲雕塑与一旁的兰州水车园了。黄河母亲雕塑是甘肃省著名雕塑家何鄂女士的作品，它位于小西湖公园的北侧。这座雕塑长6米、宽 2.2 米、高 2.6 米，总重40余吨，为一长头发的女子侧卧在黄河岸边，温情默默地注视着其怀抱中游泳的幼儿。这两个人物分别象征了哺育中华民族生生不息、不屈不挠的黄河母亲，以及快乐幸福、茁壮成长的华夏子孙。作为全国唯一的一个黄河穿城而过的省会城市，这座雕像已经成为兰州黄河文化的象征。说起象征，位于黄河母亲雕像前方的小西湖是兰州七里河区中心城区的象征。如今的小西湖与其说是一块公园，倒不如把它描述成七里河区的一个行政片区，这里是七里河区与城关区的交界处。小西湖原来的名字叫西园，它是明朝时期明肃王府的园林。明肃王府就是如今的甘肃省人民政府所在地，该府始建于明惠帝建文元年1399年。大明王朝建立之后，朱元璋在改组国家中枢机构的同时，大封诸子为王，让他们控要害以分治海内。1392年，朱元璋将其庶出的第十四子朱英由汉王改封为肃王。肃王先后驻地平凉和张掖，由于那里寒冷且多风沙的原因，建文帝批准了朱英的请求，派朝歌公李景龙到兰州选择府址，并按照夏天子一等的规格修建了肃王府，由此造就了古兰州的园林之最。之后明清民国时期的政府驻地都选在了这里，可以说肃王府迁往兰州的这一举动造就了如今兰州的地位，对明代以及以后的兰州历史产生了极为深刻的影响。小西湖一词则出自清朝末年1880年，总督杨昌浚由浙江调到了甘肃，下令重建了几经战火的明肃王府园林。由于对乡土杭州的难忘，便将西园更名为小西湖。这里既体现了北国的地方风格，又仿效了江南的水乡秀美，是游人造访兰州不得不去的地方。要说更远一些的兰州历史，还得要看西固区。早在公元前100年左右的西汉时期，金城便在这里拔地而起。汉武帝时期在金城的黄河岸边设置了渡口，取名为金城津。汉唐时期，张骞出使西域，霍去病征西，王昭君出塞和亲，唐三藏历经劫难西去取经，都是经金城津渡河西去。
在明肃王府修建之前，西古城一直都是兰州的政治、经济和文化的中心，直到清代的时候，高兰县的西古城才将中间的古字改名为固字，取名固若金汤的含义。1951年，一支由国家多个方面组成的专家队赶赴这里进行考察，之后新中国第一家大型石油化工厂便落户在了这里。国家的15计划为西固城的重生奠定了夯实的基础，使得建国初期的西固区成为了西部石化明珠以及石油化工的摇篮。由于当时处于特殊的历史时期，我国跟西方比还有很大的差距，尤其是错过了第一次和第二次工业革命，便开启了疯狂补课的模式。作为工业先锋城的西固区，风头一度盖过了当时的城关区，并且吸引了大量的外来人口前来工作，并落户在了兰州。在我国发展的第二个阶段，改革开放之后，兰州西固的重工业渐渐失去了原本的优势，单一化的产业形式以及亟待解决的环境污染问题，让一时风光无限的西固工业优势逐渐暗淡，最终导致如今开阔平坦的西固区成为兰州最边缘化的区域。如今的西固也开始进行转型，逐渐脱去了蓝色的工装，换上了和其他区一样的便服，将很多的重污染企业逐渐外迁，筒子楼和百货公司退出了历史舞台，高档小区、大型商场和五星级酒店也渐渐地出现在人们的视野中。相信西固区的巨变才刚刚开始，将来的样子会大不相同。好了，兰州市的七里河区和西固区就说到这里吧。按照惯例，我来给位于兰州黄河南岸的这两个区评一下分。由于是两个区坐在了一起，为了避免混淆，下面的经济数据将它们分开列出。2019年，七里河区的 GDP 为517亿元人民币，西固区的 GDP 为412亿元人民币，两区的 GDP 之和为929亿元，略低于城关区的1044.5亿元。西固区的人均 GDP 为11.16万元人民币，七里河区的人均 GDP 为8.95万元人民币，位于兰州市的第二和第三名，仅次于位于中川国际机场的新城兰州新区。七里河区的人口为57.77万人，西固区的人口为36.9万人。城市建设度77分，城市绿化度69分。在下一期节目中，我来介绍一下兰州市的安宁区。要说西固区是以工业著称的话，安宁区就是以教育闻名。该区内坐落有西北师范大学、兰州交通大学、甘肃农业大学、兰州城市学院、西北师范大学知行学院、甘肃政法大学等17所大中专院校，在大街上放眼望去，都是朝气蓬勃的青年人。是不是想随我一起去了解一下呢？那就期待我的下一集吧。